当你走在一片废弃的向日葵田里，你可能会发现这样一个有趣的现象：一只鸟正在四仰八叉地躺在枯萎的花盘上一动不动，甚至用手抚摸它们时也没有任何反应。只有当你轻轻滴溜它，才会从惊吓中醒来，并迅速飞走。此时你可能会好奇，难道现在的鸟都开始躺平了吗？其实这种鸟叫做金翅雀，每当到了向日葵成熟的季节，它们就会被瓜子的香味所吸引。由于向日葵地周围的环境相对安静且隐秘性强，所以它们通常吃饱了就睡，睡饱了又吃，非常的惬意。就是偶尔会被996的牛马掀开被子，影响睡眠质量。